味道怎么样？加料澳白。凉快一会儿，隔壁空调修好了，我们就走。哎，我不练了，我洗澡去。哎，早点不用洗了，淋浴房也坏了。走了没有？干嘛洗澡啊？等着洗澡呢都。怎么回事啊？走了没有？大家是这样的啊，这个我们那个淋浴房关闭了，因为漏水了，要重新做下防水，给大家造成不便呢，十分的不好。要卸了吗？那这样。干什么呢？在这儿嚷什么呢？健身房空调坏了。健身房空调坏了，你们跑我们这儿来干嘛呀？这是我们的办公区域。不是空调坏了，我们怎么练？人吧，你花了钱，你找谁办的卡你就找谁呀。大家别急，别急呢，先走，先走，不好意思，实在不好意思。哎，老板在那儿。你同事都在呢。我跟你说，这个问题我一定会好好解决的。定会想办法解决的，大家放心，我肯定会解决的。味道怎么样？加料澳白。喂，你干嘛？